我敢肯定，接下来要开箱的几款零食，不论是在座的、在躺的各位小伙伴，你们绝对都没有吃过。首先第一个，会唱歌的棒棒糖。这个棒棒糖就是当我们把它含在嘴里的时候，它会唱歌。这个棒棒糖看着跟普通的都差不多。不会唱歌呀。哦，这盒子里还有一对耳塞，塞进耳朵里。这边还有一个开关要打开。哇，还真的唱歌了，而且还是那种3D 立体环绕的那种，唱的是学猫叫。我们是。这个棒棒糖是利用骨传导的模式给我们传声，把耳塞去掉，给大家听一下，其实还是能听到声音的。就是声音特别小，没有含在嘴巴里，听着爽。好，我们看下一个。这个是人体巧克力，近距离的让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身体的一些重要的器官，跟我们在生物课本里学的差不多。还给了一个科普的书，就是介绍身体各个器官的。这个人还有一张身份证，这个是肺部，这个是肝部，这个是大脑，这个是胃，这个是什么？大家知道吗？就这些巧克力模型是我花了280多块钱买的，这巧克力也太贵了吧，心痛。要个赞不过分吧？看到刚才的那些，我还是觉得脚比较香。哇！这些模型都是用巧克力做的，是可以吃的。我就摸了一下，手上都是巧克力。接下来有请下一位选手，小钢筋饼干。据说这个饼干跟钢筋一样硬，这外表看着跟普通的饼干没什么区别。就这，主要是因为我有8块腹肌，所以力气比较大。这个饼干是全麦的，没什么味道。下一位选手。这是一款自热爆米花，平时我们想吃爆米花了得出去买，它不需要，只需要一个火就行了，开火，小火就行了，然后就放上面烤，边加热边摇晃，鼓起来了，不会炸了吧？里面的玉米都变成爆米花了，炸满了，可以了。哇，这个焦糖口味的吃着还不错，整体来说这个小锅还不错，挺方便的。最近蒙多感冒了，鼻音特别重，你们别忘了多喝热水，预防感冒。小伙伴们千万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加转发，我们下期见。真香。